本来呢这一期呢是坎昆旅行的 vlog， 由于我拍的实在不太行，就变成了我的海边好物系列了。那今天呢给大家介绍一些我们上一次全家带着孩子带着老人去坎昆旅行，我觉得非常值得推荐的好物。如果你近期呢也有去海岛玩的计划的话呢，一定要看完这一期哦。首先呢是这个防水的手机袋，这个真的是太实用了，你把手机放进去泡水几个小时都没有问题，还能直接的触屏操作。我们去浮潜的时候就挂在脖子上，可以水下拍一些小鱼啊，完全 OK。虽然呢你隔这个塑料膜嘛，就画面没有那么清晰，但是呢你只要把摄像头紧紧的贴在后面，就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啊。然后呢是这个超大号的沙滩包，我今年又带着它去坎昆了，去年也是它非常的轻便，非常的能装，而且说你塞2条浴巾啊、防晒啊、玩具啊，全都塞进去没有问题。网眼的设计它也不藏沙子，也不积水，就你抖一抖就都干净了。唯一的小缺点就是它肩带特别细，然后装太多会勒肩膀。解决办法也很简单，让你老公背就行了，当然也可以垫一个毛巾了啊。然后还有呢是这个 Coolie Bar 的防晒毯，它是一个 UPF 50+的，用处真的很多。比如说飞机上可以盖着呀，沙滩上当披肩啊，车里睡觉也能用。有的时候你要是想局部遮一遮的话，就是这条毛毯就够用了。然后说到海边装备啊，这种水鞋我非常的推荐，有水的行程一定要带着它。比如说踩水啊，玩这个礁石啊，走小溪啊，就这双鞋又轻又透气，防滑又防止扎脚，然后它魔术贴贴紧了的话，孩子怎么跑都不会掉。穿上之后，小孩子走路也很稳啊，比光脚玩靠谱太多了。旅行的时候呢，我还会给他们带这个 AirTag 的手表，因为他们不喜欢挂在脖子上的那种，他们更愿意戴这种手腕上的 AirTag 塞进去就好了。去机场啊、海边的这种人多的地方会安心很多。我还会用这个挂环挂在水壶上，孩子的水壶老是丢，就丢的我都无语了，必须给他带上一个 AirTag。这个各种地方都可以挂，性价比很高。然后呢，推荐几款这次穿着很好穿的小朋友的泳衣、男孩子的沙滩裤，还有这种深的长袖的防晒泳衣，因为真的太晒了，而且防晒霜嘛，觉得涂不住啊，一遍一遍的又会忘记涂，所以呢，直接给他们穿这种长袖的泳衣比较好。女孩子也是，这个小美人鱼的小泳衣很可爱，很漂亮啊，也是 UPF 50+的，你也不用再追着它补防晒啊，就涂好脸就可以了。而且这些都是可以全天穿着的，就进来室内也是 OK 的。那他们2个戴的防晒帽呢，还是我2年前介绍的啊，太好用了，也不怕水，夹住头呢就很稳，也不会被风吹掉。一般的海风是没有问题的。这个牌子在美国不太好买，我都是从淘宝买的，然后寄过来的。我周围好多朋友也是跟着我买的，都说好用。然后我当时也入了这类的帽子，就是一圈的，这个是蕉下的。其实我当时还是挺期待的，因为它可以挡住后脖梗子嘛。这个帽子也很轻，但是它前面的帽檐太小了，而且只要有一点点风，它就会被吹起来。我还给他们戴了这种大檐帽，这个是 Coolie Bar 的，一个男孩的，一个女孩的，买了2个，绝对的保护。就如果出去玩不下水的话，这个更建议，因为它的帽檐非常的大，下面有绳子是可调节的，不戴的时候呢，也可以挂在脖子后面，也不耽误事儿，也不会丢。然后是这个漂浮背心儿，特别适合不会游泳或者是刚学会游泳小朋友啊，穿在身上的设计呢是比那个臂圈更稳定的，也不会动不动就滑脱了。虽然我家妹妹4岁了，她也会游泳了，但是出游的时候我还是有点担心，就是我还是会给她穿上这个小背心儿。大家记得出门还是就是自己买一个带上。一般的泳池啊、海边啊、酒店呢，它就只卖，不会免费给的。就即使有免费的也不好。但是大家要记住，即使孩子穿上了漂浮背心儿，不管是在海边还是在游泳池，不能离开你的视线啊，一定要看着他们。OK， 然后呢是这个透明的网纱儿童小包，特别的可爱。其实小孩子都会有一些自己特别爱的小东西，比如说我儿子啊，他甚至要带着乐高去海边玩，就真的很无语，不理解但尊重啊。我女儿呢也是叮叮当当的带了一堆小玩具，小公主啥的。这个透明的小包呢，特别适合装一些小玩具，或者是他们捡的这种小贝壳。分清楚谁的东西在谁那儿，孩子也会更有参与感嘛，也培养点责任心。OK， 然后是这个去沙子的手套，实测下来真的不太行啊，号称能够一擦就把皮肤上的沙子擦掉，但是实际操作上就是擦不干净，就不如直接用毛巾拍一拍，或者是那个冲水来解决，不要指望这玩意儿啊，鸡肋产品不建议买。然后呢是这个芦荟的晒后啫喱，晒了一整天之后皮肤发烫发干是一定的，这个修复啫喱呢非常适合小孩子和老公使用。我老公就是坚决不涂防晒啊。就我们那天去那个女人岛，回到酒店，果然啊红红的，我就想说
你活该啊。它里面呢是芦荟啊、维生素 E 啊，还有一些清凉的成分，就涂上去可以立马的舒缓发红发热的皮肤，不会很黏腻，小孩子也可以用。我自己带的海边护肤品的类型，因为太多了，我还是再单独做一期。然后呢是这个儿童止泻片，出门特别容易水土不服。那当地的药呢就是又贵又陌生，这个就是家喻户晓的了。那大人呢也可以吃，就多嚼几片就行了。说到如果你要去坎昆，你出酒店吃东西吧，还是带着点三明治比较好，因为基本上我们没有在岛上吃东西，我就吃了一个菠萝冰沙，我公公吃了岛上的饭，回来就是疯狂的拉肚子。真的就用上了我带止泻药了，大家还是要注意点。然后是这个 Hydrogel 的创口贴，这个非常推荐，一定要带。它跟普通创可贴最大的区别就是它的这个凝胶层，它能够保持湿润，让伤口更快愈合，它也更不容易留疤。带娃旅行的磕碰很常态嘛，就这种贴上去不会痛，小孩子也不会抗拒。真的，这个是目前人类科技发明的愈合效果最好的创可贴了啊，比它更好的还没有被发明出来。OK， 然后就终于说到了我带的衣服啊、鞋子啊、帽子啊、这些眼镜啊，这些乱七八糟我的东西了。先说墨镜，就我狗命的墨镜啊，我不建议大家去海边的海岛这种地方戴太贵的墨镜，因为一般这些墨镜都很重，而且呢它防晒效果也不好，运动性能也不强。平时在家逛街熬个造型啊，戴一戴就算了，出去玩我肯定是不会戴的。那我这次戴的这两款呢都是蕉下的墨镜，这两个我是戴了应该有3年了，就是3年前我做那个带孩子去迪士尼玩的视频的时候，就是它太轻了，太无感了，而且完全不压鼻子。我本来鼻子就很小啊，我的鼻梁就很低，这种无感的墨镜我是非常的爱的。它防晒力度也是没有问题，而且它可折叠的，不怕压。虽然它配了一个小墨镜盒啊，但是我很多时候就直接折了扔包里，拿出来直接擦戴上。有的时候可能也不擦，因为反正也是会蹭上什么防晒呀、水啊、模模糊糊的东西啊，就是玩起来啥也不顾了，就别把我晃瞎了就行了。那这两个颜色呢，也是我非常喜欢的。白色的这个呢非常好看，非常时髦啊。浅棕色这一款也是配什么衣服都好看，强烈推荐。然后是这个防晒衣，也是没有想到防晒衣救了我的狗命，因为我们有一天是玩那个 Jungle Fun， 就是开那个小游艇，速度其实还是挺快的啊，然后风贼大，这个防晒衣可以挡风啊、挡阳光啊，真的救了我的脸。就是你们看我这个鬼样子被拍了这个视频，拍这个照片，然后买那个照片的时候，我老公还说：“你确定能看出来是你吗？”我说这个简直就是真实的反映了我的现状。总之就是你们可以想象一下，这种大型的水上活动都不说有多晒吧，就这么大的风，你直接吹脸，吹了快1个小时的皮肤就是能干成什么样我都不敢想啊。总之的出门玩，我还是建议大家戴一种这种防晒口罩，腮红口罩啊，好像就是你戴在脸上，脸色很好看，虽然看不到脸，轻薄很透气，很好拿。我一般是把它塞到那个墨镜盒里面，需要的时候就拿出来一起戴。然后是帽子，我这次戴的就是我去年买的这个黑胶的草帽。其实我发现我最爱的还是这种夹头的，当然今年这个新款是后面系带的，就是我觉得怎么戴都觉得不太对，可能是因为我头大还是因为我发型的关系啊。当然新款的也很好看了，但是我还是更喜欢这个夹头的，就是一开始夹可能是有一点紧的，就是你把它多撑一撑就会好很多。我这次呢基本上就是这一个帽子戴了全程。说几款他们新出的帽子吧，哎呀，都是说实话都没有我特别喜欢的，我觉得还是因为可能我脑袋瓜子太大。其实这个粉色的就是它很轻便也很漂亮，我戴着就不是很好看。还有新出的这个草帽，这个蛋卷帽也是比去年那款我吐槽那个好太多了。去年那款真的要把我脑瓜子勒的我都要勒窒息了，至少今年这款是可调节的，然后很宽松。OK， 然后我说几件我觉得很适合海边穿的裙子，其实大部分我都发了 IG 了啊。白色的这款长裙呢是 Zara 的，太好穿了，它是100%纯棉的，很软，质量非常好，质量感动到我了。现在好像还打折呢，赶紧买。它这个肩带呢是可调节的，下摆很大，就是你肚子这里，因为它不收腰嘛，所以你吃多少东西都没有问题。这个对我来说很重要。然后呢是这件扎染的 fabric 的裙子，真的很好看。每一次在酒店里面穿都会有人夸我，就说好看。它这个两侧是有2个这个带子，这个带子就是神在这里。你早上起来啊，吃饭之前啊，你一掐腰，哎，这个小细腰特别好看，特别有型啊。然后下午啊、晚上去吃饭吃多了，你就把这个解开。吃多少都不怕，你看这全天都照顾到了。我觉得夏天就是当普通的 summer dress 穿也是很好看的，我非常推荐。然后这件粉红色的裙子也很漂亮，是 Zara 的，非常适合去吃比较正式一点的晚餐。然后是这件蓝色的紧身裙，这个就是好看是好看的，但是它非常挑身材，就一点点小肚子都能看到，一定要吸着肚子收紧核心来拍照。但是这件衣服真的很性感，就是
很 sexy， 很适合约会的时候穿啊，质量也很好。我老公很喜欢这件。然后我这次去海边还穿了一个很好看的一个罩衫，就这件裙子罩衫，它当然是件上衣，我发现把它罩在这个泳衣外面，就是超漂亮。我们那天去女人岛，就是我里面穿着这个蓝色的泳衣，然后我外面套这个白色的这个3E Philippine的小罩衫，很好看。就是你游的时候你就把它脱了，然后上了岸之后就把它穿上。非常的沙滩啊，当然它也配了一个白色的内衬，就是你可以直接把它当一个超短裙穿，或者是把它当一个上衣穿，也都是很漂亮的。然后我这次拿的这个包也都是3E Philippine的，我这次带了3个包，全是他们家的，因为又好看又时髦还不贵。我有一个全场75折的折扣在这里，大家记得要使用这个 code 啊，就是你去这种地方，你肯定不能带太贵的包了啊，又好看又时髦，我觉得他们家是个非常不错的选择。我这次带的这3个包，我最推荐的就是这个闪亮的水晶包。真的这个太好看了，你们都给我去买。我在小红书上发了，你们有没有看到？阳光下巨闪，灯光下也巨闪，只要有一点点亮的地方巨闪。哎呀，就是上了年纪的人特别喜欢这种 bling bling 的东西。就是我拿去海边，我都忍不住啊去转这个包，看它的闪烁。就是小号的就足够了，非常的能装，超级的轻，防水，然后是透明的。我去海边的话，我就把我的这些防晒啊、墨镜啊、我的大疆 Pocket 3啊、什么口红啊都扔进去。一眼就能看到里面都有啥，小草帽一起挂上，就是白天去泳池拿美美的，晚上去餐厅拿也是美美的。这是我这次带的，我觉得啊最满意的单品。然后呢，还有这个镂空款的包，它这个是皮的，所以是怕水的。那我基本呢只是在酒店里面或者有一些小的 event 的时候去的时候才会拿。它里面是有个布兜子，是可拆卸的啊。去海边的时候就没有带里面这个布兜，因为带着不好看。它这个包好看就好看它的这个镂空的感觉嘛，就是非常的时髦，但是啊它露的比较大。就是太小的东西，我觉得可能还是会露出去。这双玫瑰凉鞋也是我一起入的，很精致啊。然后它白色那个小玫瑰花特别的好看，有黑色有白色的，我觉得白色更好看一些，非常的沙滩，也很舒适。然后我老公也超喜欢，因为当时他帮我选，他说哦这双鞋好性感啊。直男的审美。说到我最后一个带的这个包是这个透明版的 tote， 这个 tote 每一款我都有。我记得我好像去年介绍的是那个黑色牛仔的那款，型都是一样的型，就是材质不一样了。今年出的是透明款的，我还是挺惊喜的，因为这个包非常的实用，巨能装。我相信买过的姐妹一定懂，就是它这么大的包，又时髦又实用的，其实是不常见的。我觉得他们家只要是一直出这款，我就会一直买。那这个呢，也是我坐飞机的时候背着的，里面可以放我2个孩子的 iPad， 还有耳机，就他们2个耳机也很大，然后里面有一个小的 pouch， 就用来装我们一家4口的护照。带孩子坐飞机就是需要一个很大很大的包，我一般出门都是带我那个 Birkin 35嘛，那个也是巨能装，然后放地下怎么扔也不心疼，使劲往里面扔东西都没有问题。但是我觉得去墨西哥这种地方的话，还是尽量不要带爱马仕出门了啊，就带 Philippine 这个挺好。说到哪儿了 ？OK， 对，还有一双特别好穿的凉鞋。这双凉鞋是我去年来坎昆就穿来了，因为我觉得它的设计很沙滩，又不怕水，然后还有点高度，就是会显腿长嘛，然后穿裙子也会比较好看，因为我带的都是长裙什么的。它虽然是一双凉拖，但是非常跟脚，不会掉跟儿。里面还有一层 cushion， 很软啊。你看我所有的照片，基本上就是不是这双鞋，就是那个3E Philippine 的那个凉拖。主要鞋子太占地方了啊，我需要全能型的东西哦。然后说一下我老公的装备吧，一个是他这个墨镜套，这个好像我推荐过几次了。就是如果你戴眼镜的话，你不想要换隐形眼镜去戴墨镜的话，比如说我老公，他就可以戴这种墨镜套，直接的套在上面就可以了，还很轻，可以把你的这个眼镜完全的包住。我去年给我老公入的是这种大的圆形的啊，他特别的喜欢，就是出差也会戴着，因为他开车的话是必须要戴墨镜的，不然他觉得非常晃眼睛。然后我今年又给他买了一个方形的这一款，我觉得方形的好像更适合男生啊，就是更硬朗。我自己又入了一个黑色的，特别显脸小啊，因为我早上开车送孩子上学，我也是要戴眼镜的，我早上不会戴隐形，而且呢，我早上我一路往东开，就那个太阳刚出生的时候，哗黄的我不行，我必须要有这个罩，没它不行。然后呢是这件男款的防晒衣，我老公也是穿了2年了，也是他经常出差的时候都会带，因为它很小嘛，团吧团吧就能带走。然后呢上面有很多 pocket 可以装东西，外面特别热的话呢就可以防晒，室内空调冷的话可以防风，很薄很透气。还好那天他穿了这件防晒衣，不然我不知道他要被晒成什么鬼。总之呢，我觉得他们家的男款就是还有件男款的防晒的 jacket 还是比较值得入的，我可以列在下面。我这次也带了很多护肤品，每次出门都要带着我这个 LED 面罩救我的脸。这次也是晒后修复全靠它了，先晒红光再晒黄光，真的特别有用。
我应该会出一期海边的这个护肤好物啊，因为拍我都拍了，趁着我还没忘啊。OK 啦，基本上就是这样啦。那你们这个 summer 决定好去哪儿玩了吗？会不会去海边呢？也记得告诉我呀。那我们就下期见了。看你的小辫儿，看你的小头发扎的，往你扎的啊，可爱。